大家好，欢迎收看股市罗宾看，我是罗宾。好，那在联准会放榜前夕啊，那我们看到今天整个台北股市，又或者应该讲是整个亚洲股市，甚至于包含昨天晚上的美股，都呈现了全面的一个压回。好，那当然在整个这么重大的数据要公布之前，大家开始观望，甚至于盘面上有一些悲观的氛围出来，我讲这都是可以理解的，因为毕竟你看，光是这两天，光是一些研调机构。什么高盛啦、啊、今天还跑出了一个野村呢、啊、也出来啊啊这个插一脚。昨天高盛嘛，他讲说这一次的一个升息目标啊，到年底可能不是原本所鲍尔所说的啊是一个 4% 的一个终极的一个目标，可能到年底要拉到 4.25, 而且不仅到年底要拉到 4.25, 甚至于明年有机会，原本鲍尔讲说这整个升息的一个终点最后了、哦、目标大概就是 4% 左右，他说不够，好，高盛讲的，他说大概 4.5%、哦、所以在这种情况下代表未来联准会升息还有往上再拉升的一个空间。好，那不打紧，眼看着联准会就要公布到底是要升3码还是升4码的一个前夕，现在野村也扑来嘎一脚了。野村出来告诉你什么，他说你们都啊小看了联准会的决心啊，你们都认为要升3码，对不对？错，你们都太小看联准会了。联准会要打击通膨的一个决心是无可撼动的，所以他认为升息4码的一个机会是非常的一个大。好，那放句话说，今天其实坦白讲，你纵观整个盘面的一个消息，真的真的不是最后悔的。好，不管是美股也好，不管是亚股，不管是台股，尤其今天台股。除了说还要面对的，原本就要面对的联准会的，好，明天就等于是今天晚上两点钟了，好，凌晨两点钟的这个最终的一个结果要出来以前，再加上这段时间原本让大家啊一直认定是一个资金避风港的啊这个生技股里头有一档非常重要的一个股票，它今天怎么样？它今天暂停交易，因为有重大讯息要公布，那就是怎么样？啊、就是北极星，没有错，就是北极星。因为今天怎么样，他要解盲。那解盲我说过到底成功失败在盘中没有人知道，当然现在已经知道了啦，等一下我会跟各位做一个说明，对不对？好，那在这种情况之下，当然你说盘面买盘一定会缩手，甚至有股票的人，我请问各位，你要不要卖？我怎么知道到底是要升三码还是四码？没有错了，大家都认定是三码啊，蛮不行，还得升四码嘞。啊，现在大家都在恐吓啊，哇，升四码怎么样？这个盘先破底再讲，哇，讲的好像怎么样？哇，这个行情啊，不管美股、台股，好像都没有明天一样，对不对？所以当然有股票的，没有股票的，今天不敢买嘛。啊，有股票的怎么样？啊，今天啊，先砍一些再说嘛。所以当然会造就今天整个大盘怎么样？开低之后就一路往下压低，尤其到了月收盘的时候怎么样、啊、越是卖压沉重越是灌下来。好，那当然最后你说、啊、怎么谁拉上来、啊、因为今天、啊、台子期结算嘛，到昨天为止外资还是以多单部位为主嘛，所以他稍在最后的时候做一个拉升，这很正常，甚至也不排除是国安基金的一个作为，因为毕竟怎么样，在今天盘中的最低点，最低点14384怎么样？哇，不得了啦，已经破了怎么样？破了上个礼拜的低点14397了。换句话说，其实今天盘中的低点是破底啊。所以不管怎么样，你收盘也不要让它收得太难看嘛。至少哎，我有一个小小的一个下影线，也总比都没有下影线要好。所以今天哎，收盘收上来，收盘的位置14424啊，刚好怎么样啊？刚好就是这个礼拜的一个哈、哦，礼拜一的一个低点14424啊，刚好不多不少就在那个位置。好，那当然对于我想整个大盘的部分，我也不花太多时间去说了。大家害怕明天的结果嘛，对不对？啊，有人卖它就会跌。但是从过去到现在，我也一直告诉各位。在面对今年这样上下震荡的一个过程，其实对于大盘的涨跌，你可以少一些在意了。你应该怎么样？你应该多注意一些盘中到底有什么样赚钱的机会。我想这会比较实际，因为我一直告诉各位嘛，
今天大盘大跌，除非啦，除非你做期货的嘛，而且你是放空的嘛，你才有大赚的机会嘛，对不对？啊，否则今天大跌，我说真的，反过来告诉你，今天大涨好了啦，今天不是跌124点了，今天是涨124点了，假设了，你就一定赚钱了，你就一定赚钱了。指数涨跌没有绝对的关系，对不对？就好比说我们刚刚讲了，回到说今天跌了124点，面对明天这样的一个恐慌的一个气氛，今天应该照说了，如果说以今天跌124点来看的话，今天照说是盘面没有赚钱的机会，但是真的是这样子吗？来，记不记得昨天这档股票涨停板，有没有市场不知道的标股2230的泰茂，有没有？昨天涨停，今天怎么样？有没有看到从开盘到收盘啊，从开盘到收盘它一路都在盘上，甚至于在开盘那个当下，大概十点钟不到，还差一点点又拉出第二根的涨停板。我所谓的第二根是这个礼拜哦，上个礼拜那两根还不算哦，对不对？今天大盘从头到尾比较一下，有一时半刻是在平盘以上吗？没有啊。啊，你再反观泰茂，纵使尾盘还是被一些所谓的观望的一些卖压给灌下来，但是终究它还是从头到尾都在盘上，更不要讲它昨天已经先拉一根涨停。好，那这档股票我相信各位应该不陌生才对吧？这档股票我讲多久了？当时从二字头我在买进的时候，我就第一时间推荐给大家，有没有？我说泰茂去年还是亏损的公司，今年第一季亏转盈，第一季小赚了 0.02， 当作是损益两平好了啦，但是至少他还赚了 0.02 嘛。但重点在第二季，重点他第二季赚了 3.26 啊，相较于第一季 QOQ 增加了162倍啊，而且还不单单只是第二季跟第一季的比较 ，QOQ 162倍，16200%。重点是，如果说我单季第二季能够赚 3.26， 那我全年应该赚多少？我后面还有一个第三季，还有一个第四季。啊，这档股票我也说，这为什么能够从第一季才 0.02 跳到第二季变 3.26 啊？很多人想说，顶起怎么样啊？卖主产呐、啊？卖什么厂房啦，卖什么地啦，对不对？反正有什么卖什么，啊，大概是变卖一些主产所变啊，总弄出来的获利。我当时也告诉各位了，不是哦，人家会从 0.02 跳升到 3.26， 那完全是本业赚的、哦，是本业赚的，不是业外赚的哦。不是刚好今天我投资什么股票，忽然哇大爆冲哦，这个我把它卖掉哦，变成公司的业外收益额哦，让这是本业谈的。那如果是本业赚的，那我们就可以合理的预估了。那至少你有这个实力嘛，你确实有单季赚三块钱以上的一个实力嘛。那接下来第二季能够赚这样，那接下来第三季、第四季你应该赚多少？当然，我们不要讲说每一季都赚这样子了。我说过，做股票我们本来就是要用最严苛的标准、最稳健的做法来评估整个事情，这样会降低你的风险。对不对？不会让你呈现一个碰轰的一个状态。那纵使你用再严苛、再稳健的方法，你去推估，你到上半年都已经赚了三块多了，对不对？一季就已经赚了三块多了，你后面还有两季度哎。那我让你合起来两个季度赚三块，好不好？够保守了吧？对不对？那这样加起来，今年也至少赚六块啊。那如果今年能够赚六块，当时我在推荐给各位的时候，来，当时股价多少钱？当时股价还在二字头，有没有？来来来，有没有看到？8月22号，8月22号有没有？那一天低点在哪？低点27.75，就算收盘也在28.9啊。
还是二字头啊。那后来你看，我们买完以后有没有一路上去？有没有一路上去？一路上去，一路到哪里？一路接着天天涨到36.35。那后来纵使压回，因为涨多了嘛，你看从二字头涨到三字头都过半了，涨到36了。你自己说，你光是这一波有没有涨超过30%？有没有涨30%以上？有没有啊？涨了30%，你稍微喝杯水喘口气，沉淀啦，换手啦，整理一下。我讲这绝对合情合理。但是在拉回的过程里面，我只请问各位，有没有再回到我们先前买的买点？有没有？你自己看啊，看图说故事哦。我买在这一天哦，在二字头啊。啊，你纵使这过程里面涨多之后拉回，拉回怎么样？拉回最低也在31块啊，对不对？所以在拉回的过程里面，你还是大赚的情况下，你根本不会怕嘛。这个就是为什么我一直告诉各位，做股票你一定要在它还没有喷出之前就要先布局、先卡位嘛。你不要等到涨上去，大家都在追的时候你再来追。你的成本高，你就耐不住震，耐不住震，在这样像这样的拉回过程里，你被震掉了，那后面再涨啊，跟你都没关系啊啦，不是这个样子吗？所以你看，我成本在这里拉高之后，你拉回，我再买啊，那后来再拉高，你看，后来再拉高就涨到哪里？就涨到四字头啦，二字头的股票涨到四字头，你告诉我，这整个过程。难道我今天第一天讲？甚至我说过，你可以去问问看我每一个会员，这档股票有没有每一个？我强调是每一个哦。我说我敢这样讲哦，你可以敢去问哦。这档股票我每一个会员买到赚到哦，不是说啊好几组会员其中一组啊问其他导游了，讲哦我讲啊不会听正的，每一个会员哦买到赚到。而且你再去问问看我所有的会员，甚至你还不是我的会员，你是我忠实的观众。从我买进第一天，然后在他上个礼拜创高到4285，这整个过程我有没有在节目里面跟各位做说明？我有没有事先就预告了？我从买进第一天我就告诉你有没有？甚至于在这一天，9月16号创高42.85那一天，我说爆大量怎么样？我们先出一趟，我带我的会员先出一半，为什么？先确保战果。我说做股票绝对不能跟他赌，即便是好的股票，我也认为他的目标区绝对还没有到。可是你爆大量就代表怎么样？你短线要整理了嘛？你短线要整理，我明知道你要整理，我还跟你赌，他个叛逆哦。所以你看，9月16号有没有？泰茂今天预估量太大。爆大量，我们先大赚出清一半持股，来，就在这一天，9月16号有没有创高42.85？当天有没有？我卖掉第一天我就告诉你，不是我事后再放马后炮，啊，后来我卖掉当天下来有没有？啊，隔天再一根，光是这两天你知道跌多少吗？42.85跌到昨天，应该讲礼拜一了，有没有？低点来到34.3，两天跌8.5，42块的股票，两天跌8.5，等于两天跌掉20%，哎，两天跌掉20%，等于两天跌掉两根停板。那我一直告诉各位，我为什么要卖？我这里为什么要卖？你说量太大，我知道量太大啊，啊，量太大为什么要卖？因为它要整理嘛。那它要整理，这叫什么？我们先避开，这叫什么？这叫避开短线的修正嘛。那你看两天下来20%，我请问各位，两天下来20%有没有价差？有啊，20%等于2.5%的，在哪没价差？啊，有了价差之后，你们能不能再买回来？啊，你买回来有了20%的价差，啊，是不是等这个20%的价差就是给谈了呢？啊，既然多赚，能不能加大你的获利倍数？当然可以啊。啊，规避短线的修正风险，加大你的获利倍数啊，这不就是我一直告诉各位分段操作的重要性吗？啊，你当然你也可以说啊，我没关系了，我就从头报到尾，没有啊，从头报到尾到现在，你看到今天我还没有过这个高点，可是我们已经又赚了一趟了。为什么？因为我在这一天卖掉之后，我昨天有没有来？
对时对价9:05，有没有一开盘？你再看看9:05在哪里，有没有在平盘附近？我们一买进去，是不是就攻上去了？即便盘中拉下来，还是再攻上去。昨天一根涨停板，啊，今天我们刚也看了，大盘今天跌掉124点，盘中还跌超过150点、160点，结果它从头到尾都在盘上。你昨天已经先赚一根涨停，今天再来差一点点又第二根出来了。纵使尾盘收敛涨幅，你哪一个没有赚到的？更不要讲我们原本还买在二字头啊，所以我只问各位，在今天大跌超过100点的过程里面，有没有赚钱的机会？有没有赚钱的机会？对不对？啊，你去在意那个大盘今天涨多少跌多少，有那么重要吗？啊，回过头我再告诉各位，啊，今天大家都在讲，啊，你就看两点吼，公布出来到底是怎样啊？如果3%符合市场预期，明天再涨，明天马上大涨。啊，如果4%，你赔的得变卡硬呢。如果4%就先跌一波，甚至先破底再讲，是不是？今天大家都这样讲，有没有错？我认为没错，但是我认为他们只讲一半，只讲对一半。为什么？我这样讲好了，升息3码，利空出尽，对不对？盘先涨再说。那你认为这个涨，纵使升息3码，这个盘涨上去了，你认为它能不能改变现在这样的一个熊市的架构、熊市的结构？可不可以？当然不行啊，当然不行啊。那如果不行，代表说这一波就算涨上去，这叫什么？这叫反弹啊。啊，反弹能够弹多久？你知道吗？强度会有多强？你知道吗？怎么样去判断？最重要的，既然是反弹，终究会有一个反弹的临界点，对不对？反弹结束的那个价位嘛。那当那个反弹的结束价位之后，它怎么样？它会回来原来的趋势，也就是回来原来熊市的架构嘛。啊，那个转折点，那个反弹要结束，然后准备又要新一波跌势的那个转折点，你会不会在那边？你要懂得全身而退，你懂不懂这样做？就是第一个你要去思考的。如果假设升息3码，利空出尽，对不对？很多人就告诉你会弹会弹，啊，会弹，难道都不用注意什么吗？它终究是反弹，它不是回升，哎，对不对？不是说啊，今天联准会升息3码，哇，这样没问题啊，台股又要挑战18000了，不是吗？所以纵使反弹也是步步为营啊，到处都是危机啊，你怎么样能够避凶趋吉？这也是一个大学问啊。好，那接着我们再来看啊，如果升息4码呢？啊，大海啊，规都派了去啊，对不对？啊，先破底再讲。但是破底到底是一个危机还是一个机会？我想多数人会告诉你这是一个危机了。但是我也跟各位讲过了，纵使现在高盛告诉你年底升到 4.25， 明年要升到 4.5， 好了，就像你像高盛讲的这么一个好、哦、这么的一个鹰派好了啦。当然我先讲不是高盛说了算了，你高盛算哪个聪啊，对不对？联准会的官员都没讲话，你高盛在那边哇哇叫，对不对？那纵使你好了，你高盛先讲对的了 ,4.25 又怎么样嘛？如果升息4码，你知道到9月都已经 3.5 了。因为现在 2.5 嘛，再升息4码，等于再加1%嘛，就 3.5 了。3.5 到 4.25 也剩3%而已啊。剩3码啦，对不对？剩 0.75 还剩3码而已嘛。啊，问题是你11月还要再开一次会 ,12 月还要再开一次会。啊，你要剩3码的空间，啊，你要怎么升？你了不起让你再升也是剩3码嘛。而且认为这样的机会不大嘛，顶多就是2码一码，甚至于接下来就是1码1码嘛。如果是像联准会讲的是4码的一个目标区的话，那后面只剩1码1码了嘛。啊，明年就算升到 4.5， 那明年更不要讲，明年还有1月、3月、5月、6月，明年还有4次的，对不对？所以代表你就算是，你就算是你9月升了4码，以后你再也看不到这种状况了啦，甚至于连3码你都不太容易看到了啦。所以升息的这种暴力升息就是在9月到顶了。那如果9月到顶就叫什么？这叫标准的利空出尽嘛。就算当时打下来，打下来就是要找买点了，对不对？但是这个重点今天有谁在跟你讲？大家只告诉你啊，升4码你就赔得变较硬了，
有谁告诉你打下来是一个机会？所以到底要怎么做？我一直告诉各位，今年你做对做错差很多，怎么样能够做对？你要去思考这个问题。休息一下，马上回来。欢迎回来现场。我讲刚刚在进广告之前，我们再一次的跟各位强调跟叮咛，今年的行情你做对做错会差很多，不像去年只是小赚小赔的差别，你今年做错是大赚跟大赔的差别。我讲这个结果不用我再多讲，我们同样面对4600点震荡的盘，我的会员今年有没有大赚，这不用我再多讲啊。多少人在今年，对不对？铩羽而归，多少人在今年伤痕累累，到现在都不晓得什么时候才能够痊愈，有没有？做对做错差很多。那到底要怎么样能够做对？谁喜欢做错？能做对谁喜欢做错？但是你要做对不是那么容易啊，这是一个人性的问题。就好比说我们刚刚也讲到，今天北极星解盲，对不对？我相信如果说有注意讯息的应该也知道北极星解盲成功嘛，照说明天就是一根涨停了啦，对不对？但是我说这档股票，我这样说好了，昨天收盘收在195了，就算再来一根，就明天一根涨停上去了，也不过就是115嘛，甚至于还不到嘛。但是如果你买在高点222的，哎，215了，你买的22，你解套了没有？你还是没解套啊，你还是没解套。纵使解盲成功，你明天还是没解套啊。这么大的利多你都没解套啊。啊，好股票为什么会没解套？为什么还会套牢？因为你买点不对啊。你买点不对啊。为什么你买点会不对？因为这档股票不用我多说吧，我七月的时候，那个时候我叫做七月之星，还没有喷出之前我就带你布局。我们赚足了整个七月之后，接下来八月，很多人想说啊，赚够了，应该可以卖一趟了。我说绝对不行，因为怎么样？因为七月之星，八月会发光，有没有？后来八月有没有发光？我们在100出头的买的股票，后来一路涨到222。我说过，不管你这个过程里面，你卖在180也好，你卖在200也好，你卖在高点222也好，你绝对都是大赚的。可是那个位置没有人讲。啊，你也不会有兴趣，没人说的股票你绝对没兴趣。可是当涨上来，大家都在讲北极星有多威有多猛的时候，你们的兴趣都来了嘛。所以我说过，有没有人去追在220？你看量看图说故事，这里一堆量在这里，你说有没有人套在这里？啊，当时我在买的时候，这个量，所以到底什么是对的事情？我想这就是一个又是一个活生生的一个结果。好，那重点，那接下来我说过了，明天不管三马四马，三马你也别高兴得太早，熊市没有改变，四马你也不用悲观，打下来反而是一个机会。但是你要怎么样去拿捏这整个攻守进退的节奏，没有把握的。昨天我开放我们的周周营会员5个名额让大家来体验，名额一下被抢空，在这个关键时刻，我愿意再伸出我帮助的手。我今天再开放5个名额，一样是周周营的会员，让你来体验我们周周营的会员是怎么样操作。既然叫周周营，我说过就是以周为单位，很快让你看到效果，就是周周营。想要接下来做对每一个步骤的，把握这5个名额，明天再会。